娘子，春宵一刻值千金。相公，不要太着急嘛。你平时很主动的，怎么突然就害羞了？你是不是夜风跑龙了？不不，相公，我的睡衣不性感。你性感就好。我其实还没做好准备。坐一会儿就准备好。妾身今天不太方便。可是我很方便呀。